2019时尚竹筏季在6月2号登场，虽然冠军奖金从10万块钱缩减到3万块，不过还是吸引了来自高雄、花莲、台东的有30支队伍报名参赛，也证明了竹筏季已经成为全国重要的水上竞赛盛事。而主办单位也精心安排乐团及舞蹈演出，让所有民众一边观赏刺激紧张的竹筏竞赛，还可以在湖畔旁享受优质的艺文飨宴。参赛队伍奋力向前猛滑，岸上观赛民众目光注视竹筏前进。2019池上竹筏季就这样热闹展开。大坡池中的人工岛被移除后，今年竹筏季赛道由南北向改为东西向。虽然冠军奖金从10万元缩减剩3万元，仍吸引来自高雄、花莲、台东及乡内约30支队伍报名参赛。我们今年池上乡竹筏季已经14年了，那今年呢，奖金从10万块缩小到3万块，但是报名的队伍呢，从高雄、花莲、台东、池上总共有30队。破纪录，代表说这个队伍呢，就是喜欢大坡池这个环境，所以来参赛。那今年很特别呢，因为我们大坡池的人工岛挖除掉了，我们大坡池的水域变得更宽阔了，所以我们今年的水道呢，本来是南北向，今年改成东西向，让全乡的乡民可以很近距离的看到竹筏赛的比赛。那今年你看到这个场面，全乡的乡亲都来了。在我们第一期收割之前，全乡的一个小过年，一个同乐会。那今天结束以后呢，明天就准备收割了。这就是池上的艺文活动，配合我们的稻作，农忙的时间。那二期的话，就是秋收艺术节结束以后，就二期收割了。这就是池上的一个艺文闽乡的特色。在主办单位精心安排下，民众一边观赏刺激紧张的竹筏竞赛，一边在湖畔欣赏优质的艺文表演，度过愉快的周末时光。记者潘俊伟池上乡报道。